咱过去前年内底一直就来国内外的这个父亲内底，大家早安。点传师早安。充满着12万分的这个欢喜，来到着咱民众会堂参加着今日圣诞的这个开幕典礼。今日是咱国家105年的生日，也是咱民众会堂新会堂的生日。也是咱昨昏是咱中元节，这拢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节日。当然，这个节日换一个解释叫做天人同庆，天人同庆。所以呢，人讲一个好一年是来自一个足好的这个团队。因为这个团队若无用，这个团队若无强，基本上来讲起来，要成就着遮好的这个一年，无可能。咱看到金融活动的这个国内外香港、大陆，甚至咱的国外的道亲、国内的道亲。大家团结伫一致，所以这个圣诞虽然要举行圣诞不是简单，嘛是无困难。每若想到圣诞的生日，我就会去想到咱过去佛道的时阵，当然伫金刚经的头一段话，那时迄个时阵无时无问。一时不在下道，以求一波多完，这个经过。所以我拢常常讲，倒一个波多丸，倒一根波多丸起来。什么叫做波多丸？可能会有听着咱讲过，嘛有迄个无听着咱讲过。照着今日任何圣人落成。来讲着这个波多丸的典故，因为这个波多丸是咱佛道，因为伫金刚经，甚至伫佛道的经典，拢会把这句话写伫上头前，咱拢有看到。以求得波多丸，这个典故是一个叫做孤独终者。什么叫做孤独终者？孤就是讲囡仔生出来。无爸无母叫做孤，独就是老人已经无囝儿死世，人甲照顾，叫做独夫。那这个孤独终者是一个人，伊的名叫做苏达多，毋是叫做悉达多，叫做苏达多。那这个人是行慈悲，嘛非常的慈悲。每若看到生出来无囝儿无爸母，伊就甲起一间。迄个孤儿拢专门咧受着即个孤儿，老人若无医无好，起一间咱即个老人院，专门来互即个老人会当入去即个老人院，过着伊人生的最后一日路。所以即个人非常的慈悲，嘛对佛法也非常的有研究、有兴趣。有一日。我就分者去到王舍城，因为伊大个时阵是一个少尉城。去到王舍城，要甲伊个囝提亲的时阵，看到伊个亲家叫做三坛那。这个亲家呢，嘛是对佛法、对佛嘛真有兴趣。于是当中呢，咱我就分者去到亲家的厝，迄日假日的当中。亲家伊一边人三坛那，就去把伊的厝，嘛会扫甲诚清气。所以我就拄则在想讲，阮亲家甚至讲，阮今日要来提亲，那把这内面扫整理特别清气。所以就讲伊的
亲家善人啊，因亲家就甲回答，毋是，阮就是要来养佛养佛。换一个解释，我要来请佛来阮这个所在，人生来当来请佛来到咱这个所在，这是偌尼大的福报啊！尤其着日，会当请到咱有性能大家长，咱周建年内底，会当邀请到咱国中的师内底，会当邀请到咱国内外注意内底来到这个所在，这是嘛是相当的难得。所以我着踮遮听到安尼，因为非常的欢喜，着想讲因的亲家，善人啊，亲家亲家，啊若佛我敢会当去见？佛啊，佛你会当去见啊？什么人拢会当见？佛是一个平易近人，平易近人啊吼，因为什么人拢会使，所以咧，我着踮遮，伊着迫不及待。马上就去，即个倒买找佛，真巧真巧，啊，佫带入做一个所在，拄则过啊，转一个弯，佫倒一个弯，迄个所在迄间就是佛离啊咧住，所以爬起身起开始去。当时迄个时阵，我着踮遮去见着佛的时阵，听佛伊咧甲讲即款道理话。善人啊，我着踮遮，伊的地位是非常的好，马上就是起了非常欢喜的心，就产生了咱《金刚经》的第9分一上无上分的内底讲，进阿罗汉的速度进入有，进入圣灵之流，听到这个道理尔安尼尔欢喜，不得，你讲这个道理是遐尔好。你讲我一个人听是一个人尔，你若感觉我咧笑一声，来讲我90万的人口听这经家佛，我得讲，我去到对一个所在，嘛拢是共经说法。当然，什么人要请我去拢会使，但是我毋是一个人去尔哦，我1250人。1250人，我爱一份非常大的惊吓哦。换一个解释，我爱一份非常大的信任哦。那当然，我就踮遮听到佛答应，若要去证信任，无问题，我对马上就开始找地，因为我就踮遮是一个了有钱的人，所以就开始找这个真相，开始找这个土地。一直找，找着什么人个你敢知影？去找着普陀师啊，因后生叫做基德太子。找这个地，我请问咱各位，皇帝的囝哪有咧卖土地？皇帝的囝哪有咧卖土地？卖土地，咱讲啊，这两大家族，规个家产拢咧皇帝的，你向我要买土地？你是头壳有发烧无发烧啊？我一句话是我加讲的啦吼，伊是有安尼讲。我无可能要卖土地，但是我着踮遮执意就是要这个土地。这个土地，伊咱真正讲起来，讲是因作因那亲友，嘛有树啊，嘛有花啊，环境嘛非常好。伊甲讲太子，你这个地，若来互我来起证啥？若袂互我来起证啥？若安尼当中会当利益着咱90万的人口，咱上下90万人口，但是基德太子，伊敢听会落去？一个真正无善心的人，你甲讲起信任偌好处，甲伊提出来，我是发生我袂起的人，你甲讲，甲喙嘛做好，嘛是迄代志尔啦，嘛是听袂入去啦，敢是安尼吼？讲你的，听我的，像这个意思。所以伫迄个当中，硬甲保证到尾啊，基德太子真受气，甲讲一句话，好啦，你若要来我这个土地，黄金铺地，黄金铺地，你黄金若铺地铺的好势，我这个就随便你。这句话是我在咧讲安怎？无可能袂你啦，头个黄金铺地，甲你讲我要买这个土地啦，我一平100万啦，你可能买有无？就差不多这个意思，我就毋卖你。
但是因知影孤独长者是一个何等的人物，随甲带。好，一言为定。我把这个土地，我一定来买。伊当个当中有10几个金库做一拍分，伊有100几只大枪，迄个抢车做一出来拖100几个一摆的工人做一个拖黄金，真正无偌好把这个土地铺成。好先去甲中车，去甲基德太子讲，太子啊，黄金你摕倒转来，土地我来起真正哈。我咧讲假，我无甲你讲真诶，啊你真正认真起来啊！你太子敢袂使讲谎言，敢袂使讲白贼，你敢袂使无守信节，所以就讲出来，人铺黄金铺好势，要甲伊吸啊，要甲伊吸到中者，迄个太子伊嘛。真感动，为着要我这个土地黄金铺地，你甘愿要付出，一直甲问到尾，我这个钱无算啥物，因为我这个钱是我在世有路有命，那我死去了后，这钱对我来讲起来，完全连甲一点意义，连甲一点啥物都无，所以迄个时阵，我今日。若会当把这个精神，甲起起来，会当利用咱这个叫孝乡90万的人口，这若是我这世人做一件对的代志。基德太子，哪听人感动，拢安尼好。既然伊安尼，黄金你收顿我无爱，你收顿我无爱，这树啊。我基德太子来报喜，这个土地算你孤独长者报喜，所以迄两个讲好，你若毋无你这小家婆咧，肯定抱袂好势啦吼。这句话是我自己讲的啦，应该是无安尼讲啦吼。你婆咧，像我无可能抱嘛吼，所以两个达成协议，这种精神经过有偌久，才会咱大家精神来起了，因两个人去请婚。把整个的典故是安怎会当起着摕着这个土地，会当起着这个精神的应用，讲互佛陀听，佛陀听了嘛真感动。所以迄个时阵，佛陀当甲号迄个名叫做基丘一波多万。基丘就是纪念基德太子，因为基德太子就比着波多长者较伟大，伊把整个土地拢总献出来。这个土地算你孤独长者，树啊算我宝石，黄金你摕倒转我不爱，因为我要自作这，所以各位，而家是2559年，因为太空年，真原在离佛陀基德太子甲孤独长者所报喜的这段话，拢是经典的头一段话，今日。咱应用活动，咱甲常常看卖啊，会当大家每一个人出100块，每一个人出1000块，每一个人出10000块，拢总是互共成着这件孤独圣道，共同着这件伟大的圣业，一个这世人上海有福报。咱今日。一间圣人的成立，毋是无原因的，拢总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缘所成立，拢是一个重要的因缘所生发的物件。咱知影，过去咱无像点的书，因为伊会当用到伊的字引用，咱今日一间圣人叫做引用学堂，我一间那个2点的书。笑一个，2点的书，你这圣人啦，咱再加一个字引用，点一个字，那甲迄个后边何其相，字引用还有相合，哇，这种叫做杂交。当然本来就拢复杂啦吼，这是一个名称尔，字绝对不险。咱前人拄则甲咱对无像点的书，伊的肯定。伊的方向是一个正确，伊是一个无怀疑，
虽然人老，但是伊的地位无老，完全是清楚。你看，咱任何行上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性格，随时咱无想经理已经来离开咱离去，但是伊的立德、立言、立功，拢离咱任何不当。任何不当，我相信大大小小，拢爱跟随学习，着咱无求经理一点伟大精神，有智慧，毋通用个人的私见，人不由。我相信咱今日学着长者，因为伊建立这个学堂园，历2559年，一直咧度化众生，到位前年。这个圣人的成立，敢是3日2日？我相信这个圣人的成立毋是3日2日，因为这个圣人的成立，咱这坐伫这人拢转去啊，坐伫这人拢转去啊，这个圣人还在伫这发光发热，这个圣人还在继续伫这度化众生，有人有无？原来咱做一件无忧、永不毁天、富不毁地，咱做一件永不毁人的代志。咱有未来有无？咱毋免甲人比讲，我是甚物员，我是甚物长，毋免。咱通比讲，我伫这个世界做一件对的代志，绝对这件代志是绝对。入2559年的佛道释迦牟尼佛，甲咱做一个证明，完全是无毋对的物件。人继续来发光发热，所以永不服，向前行毋免惊，向前行毋免惊。有咱有圣人，咱周杰人大家听来领导，有咱地方的点文师来甲咱指导、甲咱领导。我相信咱走上这条非常的健康、迈向着一个光明磊落的大道。这是因为咱人生伫这个世间非常重要的一个选择。美国原理学大师彼得·杜拉克有讲一句话。做对的代志，比把做对的事情比把事情做好更加重要。咱问咱家己，我今日有做一件对的代志无？咱毋通要做咩拍拖啊，拢毋免。我做一件对的代志，以求以得太处，甲不得长者，伊毋是要拍拖啊。若要拍拖啊，毋免着摕遮济钱，黄金铺地，毋免摕遮济钱，去了拍拖啊，无必要。伊就是做着历代一件对的代志，立言、立德、立功的代志。所以今日当中，2559年甲7年当中，因为绝对无人会甲推翻掉。安尼这件代志对不对？绝对是对。所以咱免用拍拖啊，拍拖叫做好，做对就是完全立万代而不朽。所以呢，咱今日有一日。阮后生对我讲一句话：“爸爸，咱要做对的事，咱嘛做对的人。”讲这句话我感觉怪怪。免要做对的事，免要做对的人。在这个世间的内底当中，咱人要讲人对就对，要讲人毋对就毋对，敢是安尼？我要讲你对就对，要讲你毋对就毋对。这个事来讲起，如人的内底当中，叫做是非。是非无代表绝对。但是你做对的代志，你毋免甲伊辩论，毋免甲伊争论，这叫做对的代志。对的代志，历代不变的事实，咱就看着岳飞甲秦桧。当时岳飞的时阵，因为为着国家拍成了一片的江山，秦桧想尽足济的方法，要甲岳飞害死。当然，咱这段典故，伫当时的时阵。迄阵岳飞是一个歹人，但是岳飞为着尽忠报国，当然伊今日认为我做对的代志，我绝对永不回天，所以伊经过了历史甲做者洗洗。咱今日若有去到杭州，伫杭州迄个岳庙边遐有一段青山有形埋条棍。白天无过做方式，这段就是咧
肯定岳飞当时为国家尽忠报国，当时岳飞伊选择一件我做对的代志，所以希望讲今日咱儿性人，咱营养活动，今日而且都成立一个医修的活动。咱今日每一个兄弟姊妹，尤其咱营养活动，咱任何所有同修的兄弟姊妹，应该要更加珍惜、更加珍惜、更加扶持。一句话，一间好活动来有一群足有素质的，一间足好的道场，爱来有一阵足有素质的同修兄弟姊妹。一间大大的学校来处理一间真正足有知识、智慧的学生。咱今日以圣人，甲咱每一个点所形成出来当中，每一件活动是一个非常的重要，这个咱有知影。希望讲咱的硬体已经有遮尔雄伟、遮尔重要。透过着咱的修道办道这个过程的内底当中，咱心袂使马虎，咱心袂使随便，这是一个非常的重要。听书了解，遵书用道，安尼讲对不对？最后，祝福咱大家身体健康，咱营养不同，度化兄弟姊妹无所好。谢谢各位，谢谢。感恩冯典传师祈勉我们做对的事情，比把事情做好还重要。也就是也很肯定我们所有人和所有默默在付出，无论是在财施或者无畏施，流汗滴滴汗而成就我们这栋佛堂的所有前贤，您的默默的爱心，成就了将来无数众生要上无极顶天，能够继续发光发热。这是我们冯典传师，以《金刚经》来比喻各位有无量的功德，那非常的感恩。那接下来我们要恭请曾典传师进场大德给我们慈悲